这个就是我们换的那个新的空气压缩机，这是一个冷处理的空气压缩机。我们这个看一下它的底线，是它的电线盒。4个传感器，2个高压，2个低压。这个是低压传感器，接的是这个，然后呢，另一个是接这个。高压传感器是这个，这个过来是接的上面。这个是空下的一个马达，商业的这个压缩机，这个应该是 C 轮，是装不一样的。液体的，这个管呢，它的面积这个管，低压的，这有一个过滤器。高压的，因为我们已经收起来了，就是看我们在开飞机，2个泵，这个呢是线9条。整个这一套系统，这个本来是在里面的，我们把它改过来了，改到外面。这个是Power Separate，这个系统主要要配合它呢，从压缩机出来的，过来通过喷油器。这个是外判，然后回来下去，这个又上来。这根小管呢是新建的那个压缩机的油呢，再碰到这个管道，又回到了这个压缩机。高压的一个过滤器，从这根管过来，把线接上。
测这个有没有漏气的时候，这个地方我们费了好大劲，3进3出，然后终于把它搞定了。因为这个虽然是新的压缩机，但是动车修过的。因为我在打开这个时候，我看到的还有一些磕碰，像是新的。整个管道是没有漏气的状态的。那现在我们这个出风窗。回气管就是低压管，低压管接触这个压缩机，然后这边高压管出去，对吧？两个头都有一个避震啊。那么咱们就说这边高压管到这边以后，看我这边有3个阀，是吧？这个2根，这个1根呢，就是直接过来的，过去有2个阀，一个阀就是进这个油气分离器，一个呢，这边呢，这个是 bypass， 就是把它那个 shortcut， 如果我们不用这个东西，这个就打开，下面2个关掉，那个下面这个机器就关掉了，分开了，没关系了。如果这个正常运行呢，这个阀门关掉，一个就从这边进去，然后那边是这边进去，然后呢就从这边这个出来，通过这个阀门回进去，进到里边去，让它去散热。这边就是把油分离，进去就是这个散热。但是它怎么还又分了一个片的？分了一个，它就是压力控制。如果控制压力不对的话，它会把那个这边会自动打开一点，让你的压力高一点。这是液体是吧？这还是气体啊？这还是气体？你这个气体高压气体啊，还是高压气体？就是油少了嘛。对呀。你这里边是这个呢，这个一步不讲。那你这个进去以后呢，它就是冷却以后液体那边下面上来，看见没有？对，上来以后就进这个桶，就进这个桶，就那个口子进来，进来以后，这边呢就是液体，这是温度已经就是还是属于高温的了。当然就是和那个高温不一样了嘛，对不对？这是普通液体嘛，然后进去到里面去蒸发掉，蒸发以后就是从那个大管回过来，回进这个那个 filter， 经过 filter， 然后回进去。这里边呢，油气分离是吧？油气分离这个油进来，经过如果油比如那个比较多的话，它自己会出来以后，从什么地方去呢？它是要到这个里面去，这条管去，所以它一般就是从这条管子进去的，是这样情况。那个我这边呢装了以后，有机会我这边要装一个 filter， 把油捋干净。这个捋干净的话，我就是油上来以后，经过这里到 filter 以后，然后这边进去，这个时候这边是关掉的。现在 filter 不用，平常就关掉。有 filter 的时候，这个就关掉的。那个如果 filter 脏了，它堵住了，那这个就关掉，你这边可以处理。这边呢就把它开，它就直接进来了，不影响工作，你直接filter呢就是直接工作，这边现在还可以工作，就这样情况。所以在出气口，整个都在了。出气口呢？什么？
出金坑那个什么坑？现在不是出金坑吗？出真空，对啊，现在出真空。现在是136。对这个数字，对这个地址不知道，让它停了，慢慢跳的时候才对这个。还挺有进展，开这个往上走啊！越低越好。500吗？哇，还有一半。这不是说一半，我就很少。还有什么？没有，现在没有，没有。商业的可能会稍微高一点，是不是？商业比较高一点，没有这个想法的。308、307啊，这几个传感器是什么作用？哦，那个传感器。这个是高低压控制，如果压力太高，这边一个是OK， 这边是个高压控制。如果它压力太高的话，它就把机器关掉。啊，它自动关掉啊。它放在那个350。啊，350。超过350它就关掉，自己关掉。然后回过来的话，到回过来的话才自己。它是应该跳掉，然后你按一下，重新 set。这个呢，就是实际上的控制，你这个压力低于多少，它自己关掉。它也关掉，然后太低了它也关掉。对啊，然后压力到了一定程度，它就开出来。这压力控制开关。这个呢？油保护剂，为什么你油啊？如果太少的话，压缩机要坏掉，所以油太少的话，它就会自己跳掉。哦，对，保护。它的保护装置它会自己跳掉。那这边有个 reset， 重新按一下，看看油怎么样。这个就相当于说的那个储存罐是吧？什么？那个叫做除气罐呢？对啊，除液体的。除液体的。对。receiver 是吧？那个 receiver。Yeah。行。抽完了我们就开始加氟利昂还是什么？开始送氟利昂，司机送氟利昂都是不一样的嘛。这个机器加的氟利昂是422C，本来要开机的，以后保险付坏了。